那我们今天要教大家啊，怎么样呢？利用网络上的资源去做啊，搜寻跟挖掘啊，因为你只有会针对网络上面的资讯去做挖掘搜寻，你才能够解决你自己心中的答案。因为毕竟老师不可能24小时都回答你的问题，但是网络呢，基本上你有网络，基本上你就可以找到你想要的答案。好，那第一步要怎么样做呢？比方说我们现在构思了一个，要火灾或天灾或水灾这样子的一个题目。比方说我们现在想到水灾，好，水灾这个部分一定就想到水，还要想到雷电啊、暴风雨这些。那所以我们要先去找网络的资源。那网络的资源呢，老师先第一步是要先找出你要找的关键字。有了关键字之后，我们去找维基百科去确认，确认这个关键字是我们要的。第三步就是去相关的网站去搜寻我们要的资源。比方说，我们现在是电脑，我们要写程式，所以我们要去程式的官方网站去搜寻。那 Scratch 就有 Scratch 官方网站。好，那我现在呢做一次给大家看。第一个，我们假设我们要做暴风雨好了，找暴风雨。第一个，我们要把关键字翻译成英文。对，关键字要先写。好，这一个暴风雨呢，把它复制起来，然后我们再做第二步，这个关键字的确认。点开 Wiki 维基百科，然后按中文。这个时候你去看一下这一个关键字 stone 这个是不是我们要的？如果是的话，就确认。好，这是第一个关键字的搜寻确认。第二步，我们要去官方网站去找。那像 Scratch 呢，我们就要到 Scratch 的官方网站去找。好，不同类别就要去先去找不同的官方网站。那我们把 stone 打开，这个时候你是会看到这一个，这试试看我们这个是不是我们要的。这边有非常多的类型，可以去看哪一个是我们要的。要的我们就进去里面去找说，这个哪一个呢的程式是值得我们去学习的啊？所以这个就是我要教你的，怎么样从关键字，然后关键字的确认，然后进去搜寻，然后看到它的程式啊，大概就是这个步骤。好。那还有一个网站叫做 Pinterest 的网站呢。那这一个 Pinterest 的网站呢，它是由 pin 加 interest 这两个单字哈，把有兴趣的钉起来的这一个啊网这一个啊组成的这样的一个单字叫做 Pinterest。那基本上它现在改成一定要注册，所以你也必须要有啊年满18岁，然后才能够去注册。那你可以请你妈妈来注册，因为这个网站。它提供的不只是美工的啊，包括很多创客的东西哈，像你看这种东西，你只要随便打一个哦关键字进去，它就会有很多你想要的概念在里面。我们取的是它的概念。好，这是我们今天第一周第一天要跟大家介绍的。那后续我们会每隔2天就会做一个影片。那各位小朋友，你只要跟着老师的脚步，就可以学习到邦吉老师在过去这几年是怎么样训练的。